现在主要就是要指定那个声音档嘛。所以选到 Sound， 然后这个地方要选档案，而且 Clear。那这边是什么 ？Low Sound， 所以应该是去桌面找刚刚的那个声音档。OK， 这边是它的取样哦，这边它的取样。OK， 这个等下再说了，我们现在先这样子。然后它现在会随音乐动嘛，对不对？大家怎么动这个再说哦，先往下看，就是声音指定以后，因为它有很多指定的方式哦。它的 effector 这样拉开来以后，我看它这边第一个是什么 channel 里面有 both 左右声道嘛，或者只有左声道，只有右声道，当然你可能还有更多档案。然后 direction 有 frequency、low frequency、low loudness、strength。strength 的话，我看一下 low loudness 这边可能先看看，这是它强度哈 ，OK。但是我看一下，我现在到底要干嘛 ？Scrub sound 有一个叫做 Scrub sound 的功能 ，Scrub sound。我看一下 Scrub sound 在哪里啊？这边，哎呦，这个版本没有哦。我先用 Friend O 好了，全部都圈到。Scrub sound，Scrub sound 意思是说可以这样边拖拉边听啦，对吧？其实有这个版本是怎样？搞不太懂，没勾也可以。OK， 好。那再来我看它这边。现在看那个档案，我现在要套的时候 ，frequency 这个都还好。那这边呢？因为我现在其实看不太清楚，讲义现在有点太小了。看一下这边 frequency。我现在如果切到正面一点看呢？正面是这里，也不是这里。这里 OK。frequency, low frequency sampling, scrub sound。这个真的没办法，我要看。这边有 coordinate， 这不对。如果 coordinate 现在有 SYZ 的话，我试试看哦 ，SYZ scale SY， 这个也不对。Z， 然后 effector 我看一下它的 effector。Nike distribution distribute band blend， 这都不对。这个尽量跨博。我现在看一下这边 sound effector， 我现在点到，然后试试看在 coordinate 这个地方，我现在要改什么嘞 ？SYZ scale Y， 其实应该会有所以我现在其实问题点是我看不太清楚讲义了，等我一下。我先停止一下好了。